全国各地男孩子的叫法。第一，广东，靓仔。哎，对，靓仔。第二，东北，老弟儿。哎，来了，老弟。北京，爷们儿。哎，爷们儿。老炮。湖南，不知道，到你就卡壳啊？你也不知道？小伙。广西吧。湖南。嗯。不知道。湖南。嗯。一轮了，牙子。哦，下一个，别走，河南。河南，小伙子。哎，对，小伙子。上海。上海。上海，你不知道？小苍。不是吗？说的对。我要被困了。江西。老表。哎，对。哎呀，江西不是你老家吗？你应该知道的啊，应该给你猜。重庆。重庆。重庆，南重庆，杨门，杨门，杨门，那男孩子叫法，你还在女孩子那里面转呢，男孩子杨门，小伙，小伙，啊，小伙，重庆，重庆，瓜娃子，瓜娃子，瓜娃子那不是四川吗？对呀，仔仔，对，仔仔或者仔儿，下一个，湖北。娃，湖北，对了，下去吧，没打你，还不下去。蒙古，蒙古，蒙古，大汉，巴扎黑，巴扎黑，帅哥，蒙古，蒙古，来气了啊，套马的，套马的汉子。硬汉，套马的汉子，蒙古，一轮了啊，叫后生，宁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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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嘎子，哎，你看过小兵张嘎吗？四川，四川，瓜娃子，瓜娃子有点歧视，叫地娃子啊，地娃，上面你老家山东，啊，老婶，老婶，稍微年长一点的叫秦亚。统称老师，听到老师俩字我就想笑。好，让你猜一个全国通用。通用的叫爹爹。叫爹爹，好，可以也可以。你全国通用的。嗯。不要小哥哥了，不要重复了。小帅哥。哎，小帅哥也可以。又帅哥吗？换一个。让他们想想。小帅，小帅。这个男人叫小帅也可以。小孩。对了，下去吧。